当这一个 Maybank 或者是 Bank of America 入驻这一个 Merdeka 118过后呢，它真的是会为这里附近的房子带来，或者是创造更加高的房子居住需求吗？其实这里我可以泼你一桶冷水啦，答案是天天我们在上网哦，就能够看到那些所谓的专家在那边讲，哇，吉隆坡的市场饱和了，oversupply 了啦。哦，住宅又多啊 ，office 又多，所以你看我们现在建的这一个118塔哦，就是拿来摆美罢了啦，一个 chalk 塔罢了啦。但是大家不要忘哦，全马来西亚最大的银行，我们的大哥就是 Maybank， 它已经是入驻了，它不只是入驻，已经是开始营业了。所以在这里啦，其实因为我每一天早上我带我孩子来这边上学的嘛，我是看到那一些Maybank 的职员真的是陆陆续续在这边上班，有开车的，有走路来的呀，所以这个已经不再是一个概念了，它已经是在运作这个东西了的。老吉隆坡人都知道哦，这一座靠近 Plaza Seni 那一边的 Menara Maybank 啊，已经是40年历史了，也是代表着那个时候 KL 的金融黄金时代。而今天呢，这一只老虎哦，它就已经正式入驻了这一座新的 Merdeka 118的塔里面，而且还一口气吃下了整整33层楼的办公室面积。在房产界里面呢，我们有一个铁律是无可否认的，那就是钱是跟着高净值的人走的。所以在这支视频里面呢，我就会用一些比较理性的数据来跟大家盘算一下，当这一些巨头入驻了这一个塔过后，当这一个塔的顶楼有着1200块一晚的 Park Hyatt Hotel 过后，如何把这里的消费水平还有租金拉高到另外一个层次？所以在影片还没有正式开始之前，记得 subscribe 我的 YouTube channel，like 我的 Facebook page。我们马上进入正题了。哇，真的很美耶！今天，可能你会听到有些意见会跟你讲哦，哇，你看当这一个 Maybank 或者是 Bank of America 入驻这一个 Merdeka 118过后呢，它真的是会为这里附近的房子带来，或者是创造更加高的房子居住需求吗？其实这里我可以泼你一桶冷水啦，答案是不一定的。怎么样讲呢？不要忘记啊，在这些公司里面，在这些办公室里面哦，不是每一个职员，不是每一位员工都能够承担得起在118门口的高级住宅的。在整个办公室里面呢，它还是有一些普通的职员，还有普通的 admin， 可能他们也是一个月赚这3到5千块不等的收入。这样他们肯定不是首选这里的居住地点的了，他们说不定可能就是跟父母住在一起，再不然就是住离开 Merdeka 站几个站以外的地方。所以真正当这一个 Maybank 或者是 Bank of America 入驻过后啦，真正能够让房东 benefit 到的啦，其实不是基层，而是在这个金字塔顶端的精英们。所以这一些外国的精英啊，这些外籍人士的高管们哦，他们的收入每个月的收入说不定就是马币5位数以上。甚至可能是以美金来计算的，所以对他们来讲哦，时间就是他们最奢侈的成本。为了能够一下楼就能够走几步路去到他们的办公地方啊，又或者是完美避开塞车的路段哦，他们真的是不介意花多几千块，花高一点的租金，在他们上班的地方附近找一个居住点的。所以，如果你的项目啦能够坐落在这一群人的上班必经之路的话，我相信我，你的入住率，你的这个出租的这个回报率哦，是相当可观的。如果说这些金融巨头的入驻啊，是会带来源源不绝的金融精英的话，那位于这一个118顶层，坐拥17层楼的 Park Hyatt Hotel 哦，就强行把这里的消费水平，还有把这里的地段拉高到更大的一个高度了。我们都知道了 ，Park Hyatt 这个品牌啊，是作为 Hyatt Group 旗下最尊贵、最奢华的品牌来的。所以他们在选地方的时候，他们的条件是非常非常的苛刻。而今天呢，他们能够选择在这个118入驻的话啦，其实就证明了对这个地方的肯定。而且哦，他们还自带流量，把全球顶级的富豪们啊、CEO 们啊，还有那些名流引流来到这一个地方，作为马来西亚吉隆坡的第一个落脚点。而我在做这次视频之前呢，我还特地去搜了一下这一个 Park Hyatt Hotel 的费用。如果你是会员，而且你是早鸟订购房间的话啦，也就是你提早很多天前你订购这个房间的话啦，这里的消费
平均是大概马币1200块起跳。所以，如果是有那些来自外国的投资者们，或者是来自外国的主管想要来这边住1个月的话啦，那它的费用就已经是去到36000块马币了。为什么我会提到这个 Park Hyatt Hotel 的1个月的费用哦？是因为我们看回我们 KLCC 隔壁的那个 Four Seasons， 那边也是有 Four Seasons Hotel， 还有 Four Seasons Residence 的嘛。So 在那一边呢，我们就能够找到一个定律或者是一个规律，那就是在 Four Seasons Residence 那种 luxury residence 里面的这些长期 renter 的 monthly renter 的价格其实是占了大概是这个 Four Seasons Hotel 1个月费用的40%。所以换来 Park Hyatt Hotel 的话啦，如果有同等级别的 luxury residence 出现在 Park Hyatt， 或者是这一个Merdeka 118附近的话啦，那它的这一个月的租金就可能大概是12000块马币。然后我再打一个折啦，如果没有那么高等级，没有那么豪华的那一个 service apartment 的话呢，我给它打一个5折的话，我是说这里的租金也是可以去到大概是5-6千块马币。所以5-6千块马币对这一些外国的主管来说，其实就是白菜价来的。所以这就是我在之前上一部影片我有讲到的 Hotel Halo Effect。Park Hyatt Hotel 已经是强硬的把这一个地段的消费水平还有租金行情给拉高上来了。除此之外，它还可以帮你筛选到你更心仪的租客族群的。除了这一些大牌的银行高管们啊，其实我觉得还有一个群体了，在这几年在吉隆坡里面也是蛮流行的，他们也是在这边蛮舍得花钱的一组神秘租客群。他们就是悄悄的在这边租下了这些优质的房源，他们呢就叫做全球数字游民 Digital Nomads。可能有很多人没有听过这一群人但是尤其是在普罗大众里面，可能他们没有什么听过，但是确实他们已经是在马来西亚了。OK， 而且还有很多人可能没有意识到，就是马来西亚现在已经是全球科技精英还有数字游民的最喜欢长居的圣地之一了。OK， 不是说任何人都能够符合条件成为这一个数字游民的只要是通过由 MDEC 在2022年底推出的这个 D-Rantau 计划，然后只要你是 IT 行业数字科技AI 又或者是区块链的专家你就可以申请这一个 D-Rantau 的 Nomad Pass 其实这个东西你可以把它理解成它也是一种 Visa 的其中一种形式来的，只是这一个 Visa 呢，它是针对这一些群体而已罢了。然后它这一个 Pass 是可以在马来西亚居住长达2年的。而这一群的数字游民有一个蛮特别的特征的 OK，他们绝对不是说没有能力或者是没有钱买房子，但是他们在马来西亚就偏偏没有买房子，他们是舍得花高租金租下一间好的房子。这一群的所谓全球的 IT 专才或者是 programmer他们月入随随便便折合马币就是5位数起跳了的因为他们可能就是还是employed by 外国的公司，但是他们在马来西亚生活，所以他们可能就是自由工作者或者是 freelancer 之类的，所以他们对居住的需求其实是蛮挑剔的。你可以 imagine 楼下如果有一间很精品的咖啡店，周围就能够感受到这个吉隆坡磁场街100年的人间烟火气，但同时只要一抬头就能够看到这一个 Merdeka 118的世界级的地标了。而 Merdeka 118就这么的刚好也是拿下了这一个 MD Nexus Hub， 也就是大马数字科技特区枢纽的身份。所以未来会有一大批的全球科技巨头还有数字专才都会聚集在这里办公。而这种老区烟火气再加上这个顶配的科技区的极致反差就周围的这些高档的 service apartment 就可以讲是成为了这一群全球的科技精英还有这些数字游民的最想要抢到的这种房源了。所以你看Maybank 现在已经开始运作了， Bank of America 也是宣布入驻，再加上 Park Hyatt 已经在运作这了，而且还很有名。所以在这个地段它即将要成为高租金、高消费的地段已经是成为了事实了。OK， 这样刚好在我身旁的这一个 Wisma Baba， 对，它就是一个拥有50年历史的老建筑物，篮球总会的这个总部。
你现在可以看到了，他现在正在拆着，就是因为他找来了这一个 Exim 作为这一个 JV 的 partner 来一起开发一个全新的有2座60层楼的 service apartment。OK， 这样如果他这一个项目啦，能够以一个很亲民的门槛来入场的话啦，我相信作为投资者的你就可以有一个比较轻松的资金。来拥有一套这一边的房子，然后再针对这边的金融精英们，甚至那些数字游民作为你的租客群体。那当然啦，现在这个阶段还是非常的早，言之过早。你看，现在还在猜这罢了。但这我想讲的东西就是这一个项目啦，绝对是你未来的黄金种子来的。OK， 我相信资本家的嗅觉是很灵敏的。你看这一座 Merdeka 118已经是入驻了我们马来西亚金融界的大佬 Maybank 还有 Bank of America， 相信他们就是会带来这些高质量、高净值的租客。所以，如果你是追求那种稳定的增值也好，还是稳定的租金收入的投资者也好，不妨在这个 description 里面打开我的链接，去到我的 landing page。下载我的这一个 ebook， 我这一本 ebook 里面呢会跟你们分析目前在这个 Merdeka 118附近有的房产的行情，给你们作为一个参考啦。至于这一个 Merdeka 118对面的正在重建这的项目呢，目前还是非常早期的阶段呀，所以。既然你们都到了我的这一本 ebook 的话，那这一个早鸟的消息呢，你们也是会第一时间收到呀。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记得 subscribe 我的 YouTube channel，like 我的 Facebook page， 我们下一集见啦。